在利沃夫天天都拉着防空警报，然后是我一个人在家，就是每天基本上都睡不了觉。虽然是在外面，在家里面听，但是真的分辨不出来外面到底飞的是火箭还是炮，真的是很害怕。最后我求助了我的老师，然后他就冒着防空警报开车过来接上我，我们又一起去了火车站。上火车的话人特别多，这个火车呢它是直达，从利沃夫直达到波兰边境城市普热西梅尔。我到了达波兰境内，然后我已经积极的跟咱们国内的浙江商会去联系，我向大使馆说明了我的情况，然后大使馆也了解了，然后就一直在等信息吧。因为在那里还有我们那么多同胞，我真的我不想看见这样。就是在我们的群里边，什么大家比方说就是在问完我了之后就感谢我，说我是说过，我说战争期间不谈感谢，因为我们都是中国人。